说有日本来的朋友是不是？日本的朋友在哪里？霓虹哦，霓虹哦，霓虹。我只会讲成语，怎样啊？怎样啊？日本的演唱会票已经卖完了，所以可以来这边参加这样子的一个演唱会，真是非常的。然后后面呢，有我们一些台湾限定的，有我们的旧体，还有我们的三元葱呢，它的一些限定商品，只有今天足的，各位不用，好不好？身为辛苦的台湾人，比我脸书按赞人数还要多好几倍，你知道吗？整个热情的起来，真的，我都以为我很热情。哎，对对对，对着镜头挥挥手，挥挥手。我们的记录哦，摄影大哥全场记录哦。都直接用日文讲一次，斯巴西，稍微介绍一下。借重各位在场所有嘉宾的掌声加尖叫声，欢迎我们今天的主唱者单元聪。今天有多人来看我的表演，今天很开心。虽然时间有点短，但是希望大家都能好好享受今天的表演。今天请多多指教。你说你有点难追，笑我真难而退。
爱一个人
好累，对不对？啊，哇，潜水哦，我想先回家休息一下。开玩笑的啦。要帮你按摩吗？啊？马上去，现在，现在啊！我睡觉呢。东丽君小姐，东丽君小姐，东丽君，哎，那有吗？那有吗？东丽君，小姐，小姐，我只在乎你，我只在乎你。伤害了许多人，这样的痛苦和迷惘，因为没有宣泄的出口，当我身心俱疲的时候，终于有一个人可以诉说自己的烦恼，他是我一位台湾的朋友，对我而言，他是我第一个交到的外国朋友。他对我说，你不管做了什么决定，我都会支持你的，你已经烦恼得够多了，做你自己。听到这样子的话，我终于原谅了自己。这首歌为了不断责备自己的人而写的歌，谢谢你们今天听到最后。接下来为各位带来最后一首歌曲，他的自创曲《路标》，掌声鼓励。
っていつも心のそばにあなたを愛もこれも手放してここまで来たけど答えを自分の胸にあるはずその声をきっと迎えに行けたら空を見上げてるんだなら新しい日にはどうそこが始まっているんだ先生だべー先生師匠さんありがとう先生楽しい先生再叫下去 IP 就来了届かない人
僕にだけ一人
自信あるふりして誰より自分を騙してたんだ。うまくいかずにもうわからなくなって、大声で歌い叫んだら君が泣いてた。少し立ち止まってそっと後ろを振り返った。ここだった、僕と変わらない君がそこにいた。Thank you.
そっと後ろを振り返った。変わった僕と変わらない君がそこにいた。ずっと分かってくれてたんだ、父も母も友も。